对，我们再往后面站一步。好，中间，今天我们先请媒体朋友来帮我捕捉画面。亲爱的四位，先帮我们看右边的镜头，右手边，对，右前方，右手边。好的，我们接下来看中间。接下来看左边。好，我们现场有没有媒体朋友还没有捕捉到画面的？在这边。左边是吗？好，左边。好，中间举手这位，帮我看一下。好的，好，待会再留时间给大家拍。好，让我们热情掌声欢迎。专辑呢，非常忙碌的在宣传，听说有人还是拍戏呢，百忙之中抽空前来参与我们今天一日店长的活动。那当然呢，首先我们要先请我们四位来帮我们分享一下我们今天的服装，好不好？我们先从子红开始。我们现在介绍一下我们，好，大家好，我们是 Special。开心来 special 来 stereo， 好不好？来 special 来 stereo 担任一日店长。我们先介绍我们的服装。对对对，我们先请子红帮我们介绍好不好？今天的服装。就是我今天这个服装其实走的是比较轻松的感觉，然后再搭配一个红色的一个棒球帽挂在旁边这样子，然后白色的上半身的底，然后搭配牛仔裤，其实这是一个基本搭配。但是我觉得特别的地方是说，这个白色的衣服上面有一个就是米奇嘛，米奇的图案，米奇里面的它不完全是黑的，也不是就是传统米奇的那个样子，而它里面搭配是一个就是比较属于花式的这个花的图案，我觉得蛮特别的。然后呢，红色的鞋子再搭配就是我这个红色的帽子，做一个就是对称的感觉这样子，对。好的，谢谢子红。那接下来有请明杰来帮我们介绍一下今天的服装。哦，我这个其实是缤纷款的米奇，我看到很多朋友都有跟我穿一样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我真的很喜欢这一件，这件很好看，因为它就是涂鸦，然后我本来就很喜欢街头的东西，喜欢花俏的东西，所以这件衣服我很喜欢，它单穿就很好看。对，所以希望你们也会喜欢我们今天身上的衣服，再来换。好，接下来请陈翔。我今天穿的是比较单调一点的那个风格，就是 黑白为主，然后中间加一个可爱的米奇。大家知道他的动作是什么吧？就是 Jordan。我很喜欢，就是常常就是 stereo 的东西都会联名一些可爱的东西，然后再最近刚好有吧？刚好有做一些篮球的事情，对不对？哦，对，我刚好最近在。拍摄这个五虎将是不是？嗨拜。对，刚好融入我最近在拍的戏，就是有关篮球，所以我觉得我穿起来这一件就是非常的适合，开心，可以把自己的兴趣跟 stereo 还有米奇我也很喜欢融合在一起。为什么你都没有讲错啊？这时候我会讲成 special 这样。今天很开心来 special special 来担任一日店长，这很好，代表你非常爱 special， 非常爱 special， 我也很爱 stereo。好的，好，谢谢陈翔的分享。接下来请丰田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好，介绍一下我的衣服。裤子是黑色裤子，金松松的，松松的。然后 T 恤是白色 T 恤，然后上面有写 Dream 这个英文 Dream， 就是跟我的现在的心情呢，就是最大的梦想就是学好中文。中文很好，中文很好。你想话？听你讲什么，一直觉得你很可爱。你们不要笑，我认真，我认真。也没有装可爱，我很认真。我们 special 真的非常的帅气又可爱哦，尤其看到他们穿到我们米奇的 T 恤在他们身上，是不是更帅了？真的非常帅啊！那 stereo 呢，把大家熟悉的米奇变得更潮、更有活力。那每一款呢，都是呈现不一样的风格。那现场我发现也真的好多粉丝。
丝朋友呢也都有穿上我们 Stereo Disney 的 T 恤来到现场。那今天也非常荣幸邀请到 Special 来担任我们的一日店长的嘉宾。那当然今天也要来请我们的 Special 团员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哇，今天来参加活动很开心，对不对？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参加活动的心得。其实我们团体平常就很喜欢 Stereo 这个牌子，我们很常穿这个牌子的衣服出席一些我们的活动。对，应该有看过我们的 IG 有 po 一些我们穿 Stereo 的照片。对，所以我们很喜欢这个牌子，而且这牌子一直很用心，一直推陈出新，一直变化。之前我们有跟麦当劳还有 Stereo 一起合作大麦克，然后还有现在这一次的米奇，我们觉得 Stereo 是一个非常用心的牌子，我们希望能够一直跟 Stereo 有这样的合作关系，我们非常开心。好，谢谢您，而且接下来请丰田。好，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我们今天来参加活动的心得吗？豆豆，不要紧张。没有，没有，这设定本来不是要给他讲，他刚刚吓到，你知道吗？对，应该给陈翔讲的，对，他就哪里过来？你可以讲日文，只是我们听不懂。你讲一下，讲一下。好，那个在日本原宿也有 Stereo 的店哦，日本分店。对，在原宿有店。Stereo 越来越红，越来越在世界各地都有。对，扩展到海外的市场，连日本也有。因为我是在学日文很久，对，我是他的日文翻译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对。他的意思是他非常喜欢 Stereo， 希望在世界各地不只是日本，什么地方都有 Stereo 的这样子。谢谢。哎，丰田厂，哎。好，我们谢谢丰田，谢谢我们的专属翻译明杰，好不好？掌声谢谢两位的分享。好的，那除了呢今天来参加活动的心得以外呢，我们刚才其实明杰他有提到他其实本身也非常热爱我们 Stereo， 那我们要请 Special 团员来跟他分享一下对我们 Stereo 的品牌印象。我们先请子侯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好不好？因为其实 Stereo 这个牌子在刚出的时候，我就马上有收到这个消息，因为朋友们会传嘛。然后其实我已经跟阿信哥打电话给你说，哎，我们出 Stereo 这样，第一次就马上接到消息，这样是不是？其实是马沙哥。对，然后我试一下，其实我也会陪我的朋友去逛 Stereo， 我觉得这是很离奇的，就是然后店员不知道我是谁的。对，我就是什么一个朋友，我有很多个朋友，但是你还是最重要的那个，好不好？对，然后那个时候就是他也会问我对，就是他选的衣服的意见。那其实一直以来，我觉得 Stereo 都会有做一些推新的东西，像之前的那个一些卡通的一些植入啊，还有这次米奇，对，最经典的就是迪士尼的米奇的植入。我觉得说他一直这样子更新，我觉得真的很有创意，然后也很用心。那我也希望说之后我如果再去店里面的话，哎，我希望还是不要认出我来。他心里是有受伤的，有感觉到吗？请认出这张脸，请全台湾没有各地的店员认得这张脸。如果他去逛街，请问一下说，哎，请问你是 Special 陈翔吗？对，我是陈翔，我砸店，对吧？我是陈翔。对，那因为我其实蛮开心，就是你可以就当一个一般人，然后真的去逛店，很随性，有点困扰。其实他认得你，只是他怕打扰你。你只是误会了他的贴心，好吗？真的太贴心了，对不起。那丰田都要戴面具去逛 Stereo， 你知道吗？他要变脸这样啊，请问你是丰田吗？一二三，你要乱cue 他。那丰田的鬼脸大家有印象吗？只是我自己特别爱看的，所以常常会 cue 丰田这样。好，谢谢我们子侯的分享。接下来我们请陈翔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对我们 Stereo 的品牌印象。其实我自己也去逛过 Stereo， 也没有被认出来。贴心，我们贴心，我们贴心。对，不要误会。完全没有。哦，所以其实你们逛街，他们都是想，那陈翔吧，不要跟他讲，不要认出来他，等下。对。他们其实都在这样。对。其实我蛮受伤。啊，我已经有去逛，我就是说，那个是 Special， 好像不是哎。而且我还记得我是去敦化那边那间店。对。你跟我已经去逛，你就不会被认出来。人家就想，那人怎么长那么奇怪？好像哪边看过，可是怎么本人比照片上还要难看呢？
好，他今天没有来，所以损他一下，开个玩笑。对，没有啦，其实我觉得 Stereo 真的是一个台湾之光。没错，因为这个牌子已经在很多亚洲地区都已经有了。对，那我其实个人也是很喜欢阿信，对，然后跟博尔良老师。是，就是他们一起设计这个牌子，我觉得其实很艰难，因为阿信也是艺人，是，因为艺人要去经营一个副业是很困难的一件事，因为其实演艺圈已经很多人经营过副业，那其实不一定可以真的到 Stereo 这样子很好，所以我自己其实也还蛮想要以后可以做衣服的。所以就是 Stereo 是一个很好的榜样，对。哇，所以之后的牌子可以就叫 Special 嘛，这样以后我就不会念错了。以后你开牌子，我当一日店长，我就欢迎大家来到 Special 一日店长活动。我一定会赞助给你穿，赞助给我穿，全身。只是大家要看我的脸色，就是看脸色吗？陈江哥，陈江哥，你们家的内裤是很好看，我可以穿一下你们家的内裤。OK OK， 那你叫你们公司的人来拿。然后穿了还要规定要拍照，这样穿内裤拍照。要拍。好啦，非常谢谢陈翔的分享，非常谢谢。那听完我们 Special 的分享，我们相信呢，我们的阿信以及博良老师呢，一定会非常开心哦，因为我们 Special 真的对我们 Stereo 是非常的热爱以及支持，是相当称职的一日店长。尤其呢，我们今天 Special 真的是来真的非常开心。好的，当然呢，待会各位现场的好朋友结束之后，活动结束之后，也欢迎来到我们 Stereo 的店上呢，来走走逛逛。那接下来呢，好，我们请我们摄影大哥可以再帮我们做个拍照。接下来我们先请我们的 Special 帮我先看右前方好了，我们接下来照顾一下我们粉丝朋友，不然说没看到。好，右前方，三二一，右后方，我们阶梯那边还有好多好朋友，大家注意安全哦。好的，接下来帮我看中间前方我们媒体区。好，中后方粉丝区。好，左前方，左前面这边，前方这里，这里，这区。好，左后方这边，哦，今天这边都帮你们照顾到了，好贴心哦。